21岁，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大学生，用了2万块钱环游了12个国家。很多人总问我，你一个学生，你的旅行路费是哪来的？你不是富二代吧？实则不然啊，兄弟们，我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家铁。出门旅行的钱都是一点点省出来的，然后周六周日的话，我也会做一些兼职来补贴我的旅行经费。今天就把我一路走过来的旅行省钱攻略分享给大家。咱们就先来说一下机票吧，因为它是每次旅行的重中之重。我旅行12国的机票价格加起来才6000多，基本上都是提前1个月就开始订特价机票，空闲时间就随手看一眼，抢到捡漏票的概率真的很高。购买机票前要多平台对比，每个平台的价格不同，愿意转机的话，常常能发现比直飞便宜的更多。这里建议大家淡季出行。关于住宿，我一般都是住青年旅店，它不仅便宜，你还可以认识一样在穷游的人，有的时候可以一起拼车、拼饭、拼门票，省钱有趣，非常适合大学生。如果你不赶时间的话，可以尝试一下沙发客，可以免费住宿的，1分钱都不要花哦，但你需要给那个住宿主提供情绪价值。女生的话就不太建议了，存在一定的风险。关于城市的日常交通，我个人的宗旨就是能走就走，能公交车就不打车，主打一个该省省该花花。在国外很多城市的公交真的超级便宜，我在土耳其有一次坐那个城际大巴，它不仅送水还送小零食，舒服的像飞机一样。另外很多城市都有1日票、多日票、学生票，反正比单次买便宜非常多。我平时也是一边记录生活一边做自媒体，在抖音代理货接雷广，带货的话用的是寻优选这个平台，它所有的功能都是免费的，主要是像我这样的小博主也能拿到和大博主一样的高佣金，像我日常穿的冲锋衣、运动鞋也会挂上去，除了自己买也会有很多观众跟着下单。现在我每天剪完视频就看一眼后台，有单就像收掉一家小惊喜，算下来我一天的吃住路费基本上也能够被它覆盖。抖音也很鼓励大家创作高质量内容，通过自媒体记录自己，分享自己的旅行经历，它不仅仅是青春的一部分，也算是一个非常稳定的副业，可以给你带来一定的收入。比如我拍摄自己的旅行 vlog 有了流量，然后抖爸爸就会根据伙伴计划给我相应的奖励金，涨粉后吸引了商家的关注，然后呢就可以接到一些广告。其实这些都是我刚开始没有想到的，也就是4月份的机缘巧合下，日本 vlog 突然火了，给我带来了第一笔收入，然后我就决定开始做抖音。它不仅仅可以记录我的日常，还可以增添一下我的旅行经费。在你刚开始做的时候，你不需要担心你的视频质量如何它会随着你经验的积累越来越好。好多时候不是世界太远，而是因为你还没有开始走。很多人都觉得出国是一件非常高级、非常费钱的事情，其实非常便宜，没有你们想象的这么贵。但是只要你迈出第一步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靠一类的方法、技巧、努力，一个大学生也可以靠2万块钱去看到更加辽阔、精彩的世界。大学生挑战1500元，富游韩国就绕3天2晚，今天是第一天，看看我们是否能挑战成功。Let's go！Hello， 兄弟们，现在我们到杭州萧山国际机场了，依旧是硬核出装春秋航空啊，跟着我一起去直机吧。我们先按照好领纵上的提示找到我们的值机柜台，我们又是 J， 好奇怪呀，怎么每次我的值机口都是 J 啊？太离谱了！在前往值机柜台前，提前拿出自己的护照，因为就绕是免钱的，直接带上护照就 OK 了。订好了。好的。好，您看一下。没有行李箱的？没有，就只有一个包。好的，谢谢。我们已经值机成功了，耶！选了一个靠窗口的位置。Hello， 兄弟们，我们已经顺利过完边检了，然后现在找到我们的登机口啊，看一看，466 ，look， 在那边，找到我们的登机口，在这466。这么多人在这排队等着呢。我们把行李放在那个板凳上，来接水啊，主打一个该省省该花花。免费的水就是好喝，甜甜的。我们现在开始登机了。欢迎登机。欢迎登机。好的，谢谢。兄弟们，Go， 我们又出发了。晚上好。然后现在找到我们的位置，我们是11F。Look， 在这面。然后春秋航空这个位子也是没法调的，空间这么小点点，毕竟拿才400块钱嘛，你也不能对它有太高的要求，能坐就行了。我们登机后，成员会给我们发一张入境卡，然后我们按照这个标准来写就好了。这背面有那个标准的，如果你感到麻烦，也可以在网上直接填写那个电子入境卡。课题上有补作业呀，因为今天晚上12点之前必须要交上去。累了半天，我们终于把它写完了，真是太棒了，点个赞！兄弟们，我们已经到这个济州机场了，现在要乘坐这个摆渡车前往航站楼了，就坐在这儿吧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达出发厅了，估计今天晚上要排很长时间的队伍了。好，铁子们，我们快速入境啊，只花了1分钟。那个姐姐看我长太帅了，直接给我贴的非常迅速。出门5号口就有一个新韩银行，我们来取个钱啊，外国卡。Please insert card. OK， 等待一会儿。汉语。请按锁
请按咱们取输8万，入。手续费3600，相当于多少钱？18块钱，好贵啊！正在已成功了，取回现金。因为我们只在济州岛待那个2天嘛，取8万块钱够了。这次旅行非常奢侈啊，终于不再穷游了。然后咱们出机场后，找到这个6号口，看一看，我们要坐这个车。在济州岛坐公交车不一定非要提马尼卡，然后某微某信也可以直接扫码的，就是稍微贵一些吧，贵了50韩元，算下来有几毛钱，还能接受。站台对面就是那个标志打卡点啊，济州机场。然后我们的车来啦，然后这边可以直接扫码了，然后用支付宝付款啊。发生了一件让我非常 emo 的事情，我的方向盘做反了，我真是服了。我在打车软件看了一下，到我的旅社要8000韩元，相当于40多块钱呢。算了，我还是跑去吧，简简单单拿捏。跑累了，兄弟们，这边有个 CEO， 我们先来买个水吧，来一个快乐水吧，就你了。这个味道没喝过，问你奢不奢侈，兄弟们？11块钱的可乐我也是喝上了。在这空的大街，就只有我一个人，好孤单呀！终于到了，跑了3.7公里啊！甘子的旅馆在2楼。然后那个车，我们来洗个澡吧。Hello， 兄弟们，现在是济州早上8点多，我们准备先去便利店吃个饭，然后坐车前往牛岛。CU 便利店。说实话，在韩国吃饭的成本比日本还高呢。他们一个面包都得8、9块，我们来买一个是一个泡面吃吧，就来个它，然后再来个这个吧，这个是韩国必喝榜之一啊。OK， 咱们来泡个面啊，好辣呀！我这个头好辣呀！这个泡面真的 YYDS 呀，超级好吃，那个奶也很好喝，点赞点赞！咱们找到公交站台，然后这是韩国公交车的显示屏啊，这还可以调语言呢，你看，英语、日本语、中国语，然后这是我们要坐的车，马上就到了，我们的车来了211，然后上车拍下卡，带兄弟们欣赏一下济州岛的风景啊，这也是公交站台，真不错呀，济州岛公交车上还有 WiFi 呢，可以免费使用。坐了1个小时车，终于到了。你看前面就是这个城下日出峰，如果是早上或者是傍晚来的话，非常漂亮啊。橘子是济州岛的特色嘛，怎么到处都是卖橘子的，还有卖橘子汁的。你看这个石头老人是济州岛的吉祥物，摸摸他的肚子，来财来财来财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对着这个石碑打个卡，耶！然后现在我们继续往前面走，然后呢，通往城山日峰有2个道，左边是免费的，右边是收费爬山的。今天咱们就不爬山了，太累人了。这啥意思呀？1997年，看不懂思密达。这边围起来都是喂小马的，可以供游客拍照的，但好像是要 money 的。这边是不是超级熟悉？在网上经常能看到吧？经典打卡机位，我来学给你们看一看。手要这样，看见没？腿再伸开。哇哦，这下午2点还有那个海女表演呢，看。咱们下去捕捞一些海鲜吧。这边还有一个小餐厅，这个好像是海螺，感觉还不错，都很新鲜。此情此景，我想吟诗一首：黑沙滩，黑沙滩，美呀美呀，美呀美呀。啊，今天这拍有点逆光，不好看。这海水真是清澈见底啊，我都能看到底下的贝壳哎。我感觉到这个铁架上拍照应该挺漂亮的，我就是害怕那个鞋子会被搞湿。哟吼！你看我找到一个什么？这是海螺吧？给你们吃啊！好吧，里边好像被掏空了，啥都没有。这个城山日峰谷底挺漂亮的，啥啥都好，就是这个沙太泄力了，走路好累啊。咱们从那个日出峰下来，找到这个路口，沿着这条路一直走就能到那个牛岛码头了。我超喜欢这个房子的建筑风格，和旁边的都不一样。在前往牛岛码头路上，我们可以经过这片海，真的超级蓝，比城山日出峰那边海还要漂亮。兄弟们，其实如果你时间不是很赶的话，你可以沿着海岸线就慢慢走，随便找一个礁石就这么坐着，然后吹吹海风，看看大海，真的美滋滋呀！这个小生活，如果有朋友的更好，你们俩把酒对欢，啊，不醉不归。这个小亭的风格非常韩国，这么美的风景，只有我一个人独享，真的太爽了。哇，我这个影子显得我好高好帅呀！
这边有一个超大秋千，我们来打个卡啊！1、2、3，走起！真不错呀！如果有人在后面推我就好了。一个人出来旅行唯一不好的就是你想说话的时候没人陪你说话，没人陪你聊天，这就很抓马了。这边是一个海边酒店，看着就很贵的样子，我估计得1000块钱一晚啊。我来给你们学一下那个我妈妈拍照，要握着这个草，然后比着这个耶，就这个样子。我发现我妈妈那边都是这样拍照的，他们感觉很好看。铁子们走在这个路上，是不是感到回到那个老家的乡间小道了？然后旁边还有一个类似于我外婆家种的那个小蔬菜。妈妈总是告诉我，路边的野花不能采，但我从来不听妈妈的话。来，放在头上，主打一个帅。然后去牛岛站票，我们到这个酒店的地方就可以买票了。然后在购票之前，我们需要填写2张这个申请书，因为毕竟是往返车票嘛。然后呢，我们填完这个乘船申请书，拿着护照到这边来买票。往返车票是1万韩元，然后他会给你2张票，一共是往返的嘛，一共2张。go，出发啦！乘船处，好家伙，车也能上船呀！我们的船是这个，噔噔噔噔噔，看看他们船舱内部啊，我们到顶部去。因为顶部的风景好嘛，登高而望远，这就是轮船的顶部，这还有韩国的国旗呢。OK， 我们来合个影啊，耶！哇，这里好多海鸥啊！我们马上就要到了，这个就是牛岛，我们环岛转一圈吧。在码头这边到处都是租这个电动自行车的。大概50、60块钱一天吧。然后因为今天我们时间比较闲散嘛，就慢慢的绕岛一圈吧。也要不了多长时间的，我走得很快的。说实话，我感觉比那个自行车都快。然后酸奶来带你们看美丽的果冻海。在这空荡的房间，果冻海太漂亮了，在国内除了三亚，应该没有这样的海了。你看这个浪有多大。这边的每家餐厅都有各自的打卡点啊！我爱牛岛，这个还挺可爱的，我们来打个卡吧，耶！铁子们，这还有拖拉机呢。这边应该都是这个岛民捕鱼的船，我猜的。这边是一个彩虹桥，都是韩国小朋友小时候的样子，非常复古了。兄弟们，我没有什么好东西送你了，就送你一朵仙人掌啊！你们知道那个仙人掌的秘密吗？即使你浑身有刺，我还会义无反顾的去爱你。哎，太棒了！仙人掌才是真爱，所以过情人节的时候不要再送女朋友什么玫瑰花了，就送她个仙人掌。无论你怎么闹，我都爱你。今天济州岛天气真的好好呀，可能是因为迎接我的到来吧。哎，没办法，这就是排面。牛岛这边的每一个店都有他们自己的特色。提供一些东西给游客打卡拍照。哇塞，白沙滩这边真的好漂亮，这么蓝的海。哎呀，看那个海水多清澈。天开西，兄弟们要知足常乐啊！无论这个相机怎么拍，都拍不出来这个海的1/10美啊！真的，拍出来都阴沉沉的。今天奢侈一把，来吃点好吃的，吃大餐。咱们来看这个物价哦，大概都要70、80啊。咱们来一个这个鲍鱼拌饭吧。你还别说，这个老板长得还挺帅的，有点像那个明星啊。这个70多块钱花太值了，这么多小菜，然后这个鲍鱼，这个就是鲍鱼。老板跟我们说用这个稍微少搞一点。沙拉酱。先来吃这个鲍鱼啊，第一次吃，感觉和鱿鱼差不多，没啥区别。咱们来吃吃韩国最有名的泡菜，我感觉挺好吃的，真的很不错，比我上次在首尔吃的好吃10000倍，真的。我去，兄弟们，这个鲍鱼饭真的好好吃呀，我下次还要吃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吃鲍鱼，感觉它那个肉是像鱿鱼一样的。YYDS， 这应该是什么牛岛松，应该往这边走。哇塞，兄弟们，这个转角好漂亮呀，蓝蓝的大海。在这个牛岛的环岛公路，随便一处都是美景，都是果冻海，真的超漂亮。不知道兄弟，戴红帽子我理解，这个绿帽子也太离谱了吧？你想要看看大海吗？这边是黑沙滩快艇，
这应该是这个岛上几个快艇最便宜的了。咱们来买个票，现在已经涨到2万5了，我的个豆！然后我们买好票，往那个集合点走吧，就在前面啊。这个黑沙堆矿体以前是2万韩元，现在已经涨了5000块钱，2万5了。我本来想不干了，不玩了，后来想想算了，来都来了。哇哦，你看黑沙滩这边好多人堆的这个玛尼堆，真不错，不用的。我们已经穿上这个救生衣了，就等着他们过来了。前面这2个好像是思密达，韩国妹子。OK， 兄弟们开动了！兄弟们，我晕船！晕船了！我的脸已经被风湿了，头发也已经湿了。现在我们要进洞喽。说是上面什么东西啊，也不知道。哎，听了，你看这个山洞是不是很像那个大门啊？哦，山洞，听着哦。然后在这个游艇上，他们不给讲解，但是他讲的是啥？然后我们结束了，下船了。这个船的时间大概持续15分钟左右吧，还是比较刺激的。这咋那么难卖冰激凌呢？咱们来尝一口吧。然后我们买了一个花生冰激凌啊，他们特色，我看到这一堆的都是卖这个冰激凌的，偶尔试试一下是 OK 的。它的花生冰激凌和我想象不一样呀，就是冰激凌放点这个花生还有花生碎。我说为什么那么多人来这买呢？原来是好多明星都来过呀，明星打卡店。这些人我都不认识。不过这个女的挺漂亮的。那个花生冰激凌真的好一般呀，但是它那个换算成人民币是30块钱，是吧？还是有点小贵的。在韩国也算贵了，我感觉。咱们距离牛岛码头还有1.2千米，很快就到啦。走走走走，马上就到码头喽！哦哦哦，回家喽！铁子们，这个是不是大葱啊？还是大蒜？应该是。悠悠的古城中。OK， 兄弟们，在牛岛上全程步行大概花费4个小时左右包括吃饭、游玩、拍照了。就是那个牛岛还是比较小，能步行就步行。OK， 我们准备回城了，兄弟们，拜拜牛岛。在这外面海风吹了一天，头发都已经掉条了，特别硬啊！我那个豆受不了。我和你漫步在乡间小道上。然后现在我们准备坐公交车回市区了，然后正好经过这个城山日出峰，打卡一下吧。这个日落时分也是非常美丽的，我们在这留张合照吧。耶、yeah ！日落时分，美啊美啊！这个韩国的建筑还是比较精致的。然后我们到前面的那个汽车站等车，然后我们的车来啦。现在我们到这个保健路步行街了，这边人好冷清啊，没啥人哎。这都啥牌子呀？我怎么都不认识，可能是咱本土品牌了。然后这家的那个烤鸡肉还挺好吃的，自助的，上次刚吃过。YYDS 非常推荐的，但是我这次一个人我就不吃了，一个人吃也没劲儿，你知道吗？也没人和我聊天，多无聊。这还有一个第一酒吧，真假的？有那么厉害？然后这边都是海鲜市场，你看这小鱼、石斑鱼，真不错。这么多人，看来肯定很好吃。保健路步行街这边非常适合那个预算充足人逛街，然后这边好吃的也比较多啊。但是因为我们预算有限嘛，就去找那个生活局的饭店吃饭吧，能节省30%左右。这边有个新世界商场，我们来看一看。这边东西应该很便宜啊，我刚进来就闻到烤红薯的味道了。他们韩国人好喜欢吃烤红薯啊。这一堆肉40块钱，好像也不便宜啊，兄弟。好吧，看了一圈，这个水和便利店的价格都一样的。真是的，我还以为这能便宜很多呢。那算了吧，我们直接去找个地方吃饭吧。这边东西也不便宜。看看这就是韩国的居民区，和我们国内没啥区别啊。算了，兄弟们，咱们晚上还是来这个 CU 解决吧。来选一个啥呢？这个价格都差不多。来个这个吧，看这个顺眼，就它了。然后再来一个这个，主打一个奢侈生活，兄弟们。这两个一共7000多韩元啊，不便宜啊。先来尝尝这个鸡排啊，有劲儿吗？不好吃，不好吃。来韩国了，每天早晚必须搞一个这个饮料，继续保持富态。明天就该吃土了，然后我们吃完了要把这个垃圾进行分类啊。所谓入乡随俗嘛，咱们分类结束了，准备回青旅好好休息了。
好困啊，这样睡觉。然后洗个头发，睡觉。哈哈哈，兄弟们，我终于找到这个洞了，费尽了千辛万苦啊！跟我一起去探险吧 ，Let's go。Hello， 兄弟们，今天咱们不穷游，带你一起探索滁州唯一一个5维景区狼牙山。下山的时候我们会走一条不寻常的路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宝藏吧。现在我们到了狼牙山本门游客中心，看这个大厅多气派，醉翁亭。Hello， 兄弟们，你们知道狼牙山古代时候名字叫啥吗？叫做摩托岭啊。在东晋时期，司马睿曾经在狼牙山当过很长时间一段的琅琊王，后来人们为了纪念他，就把这个摩托岭改成狼牙山了。看我们刚进来就能看到这个醉翁亭的群序，醉翁亭记，环滁皆山也，后面就不会了，已经忘完了。唯一还记得的就是那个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在乎山水之间也。虽然说狼牙山不高，它的主峰最高才288米，但是它有那个自然风景以及浓厚的历史底蕴。然后现在我们到了一个大草坪，这边非常适合露营啊！找几个人过来一笔野炊，简直不要太爽啊！文文借师派，我们来录个文文和借师他们是师徒关系啊。文文他以前是那个滁州的龙兴寺住持，在死后圆寂了。然后呢，他的徒弟借师给他修建了这个塔。然后文文借师塔已经被围起来了，我们来数了几层了：1层、2层、3层、4层、5层、6层、7层，一共7层啊！在佛家里就是象征的7级浮屠吧，大概这个意思。现在我们路过的是醉翁潭，看这个醉翁潭多漂亮呀，水绿绿的。可惜啊，今天有点背光啊，今天这光线不是很好。然后现在我们准备前往那个醉翁亭，因为欧阳修的一篇《醉翁亭记》使这个除了狼牙山名声大噪，特别是里边的那个醉翁亭啊。超级有名，以至于滁州现在开始疯狂的造亭。你到市区一看，全都是亭子啊！现在滁州有个外号叫做亭城。看着小河多么美啊！现在是枯水季啊，如果是那个夏天的话，非常漂亮。在里边搞个冰镇西瓜 YYDS， 看这边是让泉，这2个，这真的是泉眼吗？我怎么不太信啊 ？OK， 铁子们，现在我们到了这个千年醉翁亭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花了20大洋进去录个千古第一亭，应该是天下第一亭，醉翁亭。进来啦，有亭亦然。哇！这边就是醉翁亭啦，是那个欧阳修被贬到这个滁州当太守，后来在那个山中僧人智仙的帮助下，就修建了这个醉翁亭，就是供他们嬉戏玩乐的。然后呢，没事就喝酒。咱们来看看它的内部啊，这个都是后面修复的。黑里面说，在这找几个朋友搞个小菜，喝个小酒，还真不错。就这样的。美啊！兄弟们，你们看，有文化人说话就是不一样，喝酒就喝酒，非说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在乎山水之间也，多高大上，对不对？然后咱们继续往前走，醉翁行乐处。虽然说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醉翁亭已经重建了很多次，但是它在我们的心中地位依旧不减啊。怎么说吧？你看，古往今来，多少文人墨客来这边题诗写字呀，包括这面到处都是摩崖石刻，保存的还是非常完好的，所以看到这个欧阳修的醉翁亭影响力太大了。OK， 兄弟们，我们现在到了这个谢醒阁。为啥要谢醒呢？因为欧阳修他们喜欢喝酒嘛，然后一喝醉了不要醒酒嘛，醒酒之后才能体会到山水之乐呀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就是醉翁亭，为啥和我刚刚看到不太一样呢？因为它是顶上那个建筑，我感觉我刚刚看到那个什么呀？湖南长沙爱晚亭这个我好熟悉啊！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意在亭，这个叫做曲水流觞，是一种非常古老的民俗在每年的农历3月份古人会在小区里放一些水杯，然后呢飘到谁那儿谁就喝，可以除去一些不好的东西啊。然后醉翁亭我们参观差不多了，现在前往下一个目的地 ，Let's go。这段时间经常有人问我，孙奶，你平常一个人出去玩拍摄设备是什么呀？其实就是一部手机加上一个饮食 Flower 2 Pro。这台 Insta360 Flower 2 Pro 云台，它搭载了 Apple Docket 原生追踪，无需打开第三方 APP， 直接用手机的原相机就可以快速的锁定主体。同时，它还内置 AI 深度追踪 4.0， 制作更准、更稳、更松密，这是在人多、遮挡复杂的情况下也能够牢牢跟拍。还有智能构图功能，一键选择最合适的构图点，不用学运镜，不用抖构图，随手一拍就是质感大片。打开 Insta360 App， 比个手势就可以开始追踪录像，轻松拍个人的 Vlog， 并且它还支持在视频拍摄中启用2个摄像头，同时展现2个不同的画面。它的防抖功能
YYDS， 即使这样的抖动幅度，它拍出来的视频依然很稳定，并且它还是6合1的全能手机平台，一体化设计，结构更加牢固，拍摄更加稳定，甚至它还可以当充电宝使用。它的体积小，好收纳，非常适合一个人旅行拍摄 vlog。蔚然深秀，峰回路转。你别说，吃完饭后在这个狼牙山散散步还挺好。这边就是深秀湖啊，其实深秀湖的由来啊，也就是《醉翁亭记》里的一句“其西南诸峰，尼克尤美，望之蔚然而山秀者啊，狼牙也”。然后听说这里边的水是狼牙山最深的，也是最秀美的。像我这样坐在这个岸边，就静静的发呆，这小日子过得真不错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真的好漂亮！看看狼牙山生态环境多好。这个小水可清了，清澈见底。冲啊冲啊冲啊！狼牙山真的太简单了，手把手掐。兄弟们，猜这俩什么字？猜对了，我请你们吃大餐啊！其实那两个叫壮观啊，这个大餐我帮你们吃了，都是兄弟嘛，一起。狼牙圣境到了，兄弟们。然后这边就是那个狼牙，咱们今天不去。沿着山路一直往上走，就到了那个南天门啊，它是那个狼牙山的最高点之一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景台啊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环翠亭了，往上再跑个几分钟就到顶了。看南天门3个大字，每座山都有南天门啊，我发现。咱们依旧是斥巨资7块钱买一个票，继续录课。现在我们到了这个狼牙阁，它高有42米啊。你在上面可以俯瞰整个那个楚州城啊。我们先来参观一下至龙皇洞，这是皇帝的宝座啊。如果有玉玺，奉天承地，皇帝诏曰。这个就是明朝开国皇帝朱元璋的画像，他的一生很传奇。在北伐的时候，他喊出的口号是驱逐胡奴，光复中华。然后朱元璋也是历史上唯二北伐成功的人啊。还有一个北伐成功的人是我们近代的一个军校的校长。然后这是明朝的16位皇帝啊，我个人认为朱元璋、朱棣、朱高炽、朱瞻基、朱厚熜都很厉害。如果不算南明啊，崇祯就是明朝的最后一个皇帝，也是亡国皇帝嘛。他的一生，其实我个人认为他是非常努力的一个皇帝啊，上任17年，努力了17年，最后确实是因为种种原因啊，真的是改变不了了。这个王朝已经封建腐朽到一定程度了，谁来了都不行。然后嘞，咱们上楼看一下吧。咱们直接到观景台来录个。兄弟们，你们这么看，滁州是不是有点小香港的感觉呀？不错，大美滁州，欢迎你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整个狼牙阁的建筑风貌，这么美的建筑，我们当然合影了，耶！算了，还是这个帅一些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就找那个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了，因为这条线路我已经有好几个月没走过了。马上天黑了，我们得走快一点啊，要不然一个人挺害怕了。到时候，其实我胆子很小的，兄弟们，我特别怕黑啊，我晚上睡觉都不关灯的，关灯睡不着。我操！疼死我了！你们看，这个尖扎到我肉里了，我勒个豆，痛死我了！兄弟们，我敢确信这个洞就在附近。你看，我已经看到一个小洞了，并且这对面还有水，后面背靠着山，是一个风水极旺的地方，一定就在这附近啊！我跟你说，真是奇了怪了，我找了半天没有找到，不管了，来都来了，下到底吧！我不信找不到这个洞。哈哈哈，兄弟们，我终于找到这个洞了，费尽了千辛万苦啊，大概找了有1个小时这个样子。OK， 兄弟们，跟我继续探险吧 ，Let's go。一个人晚上还有点小怕呢。我操！看这边可以钻进去一个人的，咱们去来录。真的看看，再往里面走就不好走了。刚刚看到蝙蝠了，我这个豆！我操！刚刚一个蝙蝠直接在我头上飞过去了，我这个豆，吓死我了！其实这边还有几个洞，我们就不探索了，因为太晚了，我有点小害怕。哎呦我去，刚刚那个蝙蝠飞过来的时候吓我一跳啊！咱们走吧。哎，兄弟们，我们来干饭了啊！你看我们学校门口都是好吃的，来看看咱们吃啥。
然后我们到这边买一个烤面啊，到里面坐一会儿。来搞个烤面筋，奢侈中国，一份炒面加一个烤面筋，简直是美滋啊！来，第一口兄弟面吃啊，放进去。不错不错 ，nice， 主要是饿了，吃什么都好吃。刚吃完饭，两个小姑娘给我送了一杯奶茶，真不错，搞得怪不好意思的，嘿嘿嘿。好喝好喝 ，YYDS 啊。然后今天就到此为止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